一个缘字包含了多少的偶然，相聚离散又充斥了多少无奈。一个缘字是上天安排的遇见，命定巧合，谁都预料不到结局。缘分是开始，是结局，相遇和离别想要掌控太难。缘分是牵挂，是怨怼，不懂得珍惜，再痴情也枉然。今生遇见是上天的安排，有相聚有离散，皆是命运的成全。我们度过彼此，无论时间长短，哪怕只是昙花一现，都是生命的必然。今生遇见是前世两相欠，前世债此生还，不容你我逃避，珍惜每次相遇，那是上辈子的债。欠得多多些陪伴，欠得少莫要纠缠，世事如棋难料，时光匆匆荏苒。有些人穷尽一生也未必得到一份缘，也许你是我的驿站，也许我在你生命昙花一现，我们只要路过彼此，便是命定的缘分。多些珍惜，少些抱怨，多些感激，少些索取，尽量留下些美好，因为错过了难有下辈子。这世间有多少缘，从牵肠挂肚到不敢打扰，谁也预料不到失去的美好。人这一辈子，相遇和离别总是一幕幕上演，你我都没有前后眼。一份缘何其珍贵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尽量善待。多少泪流满面，多少牵肠挂肚，不能说不能言，成了一个人的寂寞，甚至一辈子的遗憾。不管你遇见了谁，都不要伤害，不管谁离开了你，都不要后悔。缘是天定，分在缘为，珍惜你身边的缘分，珍惜那些真心对你的人。当你竭尽了全力，其余的就交给时间。情深多聚聚，情浅随他去，缘分不强求，余生不将就。人和人遇见是上天给的缘，缘来多珍惜，缘走随他去。相遇美好，陪伴珍贵，彼此扶持才能长久。好好珍惜身边的人，这辈子走完，下辈子再难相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